久です。这次的假面骑士腰带呢，是我最期待也是我最喜欢的假面骑士。卡片那个 Decade 假面骑士 Decade 一样呢，这个是20周年的再版腰带。这条腰带是我去年12月底的时候预购的，今年5月收到。假面骑士 Decade 呢，它是2009年的作品，就是平成第10位假面骑士，所以它名字是叫 Decade。Decade 在英文也有10年的意思，因为它是纪念平成假面骑士10周年的假面骑士，它可以使用它的卡牌来做它的变身道具。它所使用的卡片是平成的前10位骑士，所以它不只是用卡片去做它的变身，它还可以就是用这些卡片呢来变成就是前10位假面骑士的样子。不只是样子，它有像是变身卡、技能卡跟最终形态卡。那变身卡就是变成那位骑士的样子，而技能卡呢，就是可以使用它的一些特殊技能等等。而最终形态就是将那位假面骑士变成他可能他所代表性的武器啊，然后来供自己使用这样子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就直接来开吧。打开之后呢，一样是由这个纸浆炮壳去固定住。里面的配置呢，就是有它的变身卡片、腰带、主机的部分。然后这个是它主机的底座，为什么它的主机还有一个主机底座呢？因为它这个是有互动性的，这个是主机的部分，而这台主机就是类似读卡机的概念那样，你可以看到它主机的涂装上面有就是从这里开始第一只骑士，有 Kuga、Akido、Ryuki、Faiz、Blade、Hibiki、Kabuto、Den-O、Kiba 这些符号呢，就是前10位假面骑士的符号，有时候它可以借由卡片去变身成他们的样子。再来是腰带基座的部分，它的腰带呢已经有一边是装上去的，就是一体成型的，已经固定在上面了。而我们需要装的就只有另外一边而已。基座这边可以看到上面写 Decade， 就是假面骑士 Decade 的名字。而这个腰带基座呢，就是装读卡机用的。再来就直接把我们的主机装到它的基座上面，直接直直的压下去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刚刚说到互动性呢，就是这样子。它的变身呢，要先拉开，然后从这里插入卡片之后呢，再这样子合起来，就可以完成它的变身。那开机钮在它的下方这边，而这个拉把的感觉它并不是只有单纯的拉跟拔，它其实是有分段的。它松开之后呢，它会拉，然后再拉到底，这里会有一个卡榫。再进去的时候也是先一个卡榫。到底又一个卡榫，我觉得这样设计来讲，就比较不会因为过度的拉拔太大力而导致它的这个松掉这样子。再来就是它卡牌的部分，它卡牌的部分呢都是以塑胶牌的那种材质去做的，而这个红底的卡呢就是变身卡，我们可以看到像是 Decade、Kiba、Den-O、Kabuto、Hibiki、Faiz、Ryuki、Akito、Kuga。这10张呢，就是前10位平成假面骑士的卡片，就是变身卡的部分。再来这10张黄色的部分呢，就是它的最终形态的卡片。举个例子，像 Faiz 这个呢，如果 Decade 用这个最终形态卡片的话呢，那个画面还蛮猎奇的，就真的假面骑士会被折来折去，然后变成它的专属武器这样子。以 Faiz 来讲，它比较代表性的就是它的枪，它就会变成一把很大只的大炮，让 Decade 去用。里面还有附这一张，这一张是 Decade 使用它的 Light Kick， 就是假面骑士踢的时候所使用的卡片。事不宜迟，我们来直接试一下它的变身吧。而变身的部分呢，也是还原剧中这一面有脸的部分呢是朝里面的，而正面有它的假面骑士标志呢，则是朝外面。就这样子，它插去的时候，它会讲卡面赖斗，就是去感应它要驾驭的假面骑士是哪一位，然后合起来之后呢，就会讲是哪一位假面骑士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变身音效。卡片把它锁的时候也是有音效的哦。再来是它的骑士踢的部分。那 Finally Attack Light 就是它最终攻击骑士踢的部分。不过那插完之后没有音效，让我蛮意外的。我以为也会有，就是像之前的腰带那样子，会有一些什么爆炸啊，或者是特效那种声音。
我们来试一下其他假面骑士吧。平成第一位库嘎，第二位阿基托，咦？哎呦，这个呢，就是有时候一些感应错误的时候，它就会变这样子，就是会没有它讲卡面赖斗，而是直接就是哔哔哔这样的错误音效，就表示呢卡片没有完整的感应到，就需要再重插一次。哎，为什么？好短，音效好短。那变成音效可能会久一点，但是我没想到阿基头了变成音效短成这样子。6 5 Blade Hibiki Capital Den-O Kiba再来，我们试试最终形态卡，Kuga。诶，有没有？它这边音效就不一样，它就不会直接念 Kuga， 而是会把第一个音重复3次，就变 Kuga 这样子。Akito， 哎，我发现好像只要插卡片插太快，它就会感应不良哎。再试一次哦。哎，真的哎，好像是卡片只要插太快，它就会感应不到。没道理，每次感应有问题都是阿基头啊，应该是真的跟速度有关系啊，我觉得。6 真的，我刚刚这样子瞬间下去的话，它就会感应不良，而是要慢慢的。Five Blade Hibiki Capital Den-O Kiba
这不是 Key 吗？为什么？哎，他怎么会讲 Finally Kamen Rider？ 哎，是没错啊 ，Key 吧吗？诶 Finally Form Rider。哎，对啊，刚刚怎么感应是那个？哎，刚刚他怎么感应到是 Hibiki 呢？而且还是 Finally Kamen Rider， 而且还是 Kamen Rider 呢？不信邪，再试一次。太快。Finally Form Rider。对啊，奇怪嘞，刚怎么会有问题？如果不用正面，故意用背面去刷呢？其实是可以的，只是你的卡面这个画面会很丑就是了。以上呢就是他刷这3种卡片的一个操作模式。这个是10年的版本，在10王篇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平成20位骑士的腰带哦，它是连都可以变身，超夸张的。它腰带就会变成品红色，然后它的周围呢就是变成20位骑士的 mark 这样子。但是啊，那条腰带当初出的时候我没有去买到，就是没有跟到。然后它那时候是限定的，所以原价2470块台币。结束预购之后呢，价格直接飙4倍5倍，现在没有8000、1万买不到那条腰带，涨价涨超级夸张。因为 Neo DK 的腰带的涨价，而导致说有些人就会考虑改收以前的腰带，而以前这个腰带也跟着就是价格开始飙涨，所以变成可能要3000、5000这样往上涨，就变得也蛮贵的。然后就在去年年底的时候，我就突然看到消息，就是它这个要出一个20周年再版，很棒所以我就直接预购了这样。因为我很喜欢这个假面骑士，虽然它腰带的一些功能没有 Neo DK 的腰带那么的齐全。Neo DK 的话呢，它是有收录了所有骑士的技能卡，而这个腰带呢，它就只有就是 DK 的它的技能卡而已，蛮可惜的。不然我其实蛮喜欢它驱动每个假面骑士技能的那个音效。再来就是说我刚刚有讲到，就是阿 K 头那边那张卡，阿 K 头他那时候音效超短，就是有点像被人家切掉那种感觉。我后来有去看一些人有买到 Neo DK 的腰带的影片，就是我刚刚刷那些假面骑士的那个变身卡的音效，全部都延长，甚至有多一些更完整的变身音在里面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是喜欢假面骑士 DK 的人，我觉得是可以去买这条腰带的。不过我看有人拿那个真的10年前的这一颗腰带跟20周年的这一颗去做比较的话呢，音效是完完全全没有去做更动的，就是一模一样的啦。感觉就有一种新瓶装旧酒的感觉。我觉得以价格来讲的话，以及它的一些基本的收录音之类的，我觉得你可以买这条腰带，因为 Neo DK 的真的太贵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我20周年再版的第2条腰带，也是我的第3条假面骑士腰带。不过说到20周年再版，其实我还蛮期待其他的腰带去做再版的。有些腰带现在可能不太会再版，像 Kiva 它刚出那个它的 CSM， 就是大人玩的腰带，就还蛮贵的。所以它暂时应该就不会再出一个就是低差版20周年再版的腰带。如果要讲20周年腰带的话，我比较期待的其实是假面骑士Kabuto，它腰带我觉得互动性很高，而且可以玩的东西非常非常的多，应该是大家呼声蛮高，就是希望可以再版的腰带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我最喜欢的假面骑士 DK 的 DK Driver 的游玩过程。我喜欢这条腰带还有一个原因就是，如果是要 cos 假面骑士的话呢，你这条腰带一次可以抵10位假面骑士哦，就不用买10条腰带了呢。而我会不会买奇说假面骑士腰带来开呢？应该是不会。第一个很花钱，第二个就是说，我不是每一个假面骑士或是每个假面骑士腰带都喜欢，所以整个平成的20位假面骑士里面，我想买的腰带可能没有几条。目前我还剩1条腰带，我觉得蛮特别，也比较有收藏价值。然后它也出了20周年再版，然后我预购是7月才会到。而下一次要晒给大家看的是哪一条腰带呢？我们就敬请期待吧。通りすがりの仮面ライダーだ。覚えておけ。変身。